四千两百块，哎，四千三百四十块要降到四千两百块。中华民国外交部机构就甲宣布讲，哎，对等，哎，我们这个中华民国，哎，迄签证哦，已经降价啊，哎，迄降价啊，啊，即摆美国 A I T 嘛要降价，美国马上出来，迄足歹的，迄个出来 ，No， 我讲了才算，你中华民国算什么？哎，甲巴结足大，你休困着无？好，来休困着，来，谢谢。来，起立。先生，敬礼。好，我们休息10分钟哦，等一下再继续。